晒会黑吗？嗯嗯嗯，我根本都没有涂防晒，给我涂点防晒。太久没有涂过防晒了，我已经一年多两年了。对，这头发，你看，这个风，你看那个袋子，飞起来，卡到衣服上了，那个头发。反正是可以不看镜头来紧张。睁不开眼睛吗？小红书。